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19年5月21号。今天的节目我是在加拿大温哥华跟大家做这次节目。那么这次来加拿大呢有点不顺利，昨天朋友们来接我的时候呢根本就没接到，原因呢是因为我到洛杉矶机场呢办理美国航空公司前往加拿大温哥华的这个班机的时候呢，这个登机部门呢他拒绝发我登机牌，原因呢他说呢我要有一个加拿大的这个伊塔的签证。我感觉到这个很纳闷，因为呢我没办过这个签证，上一次我到加拿大入境的时候呢很顺利，那为什么上次不要办这次要办呢？所以呢我当时呢就不明白，跟航空公司交涉了很长时间，最后终于搞明白了，我有美国和加拿大双方互相入境到对方国家的都要办一个叫伊塔的这个签证。这个签证呢可能就是这两年美加两个入境部门呢他们刚刚确定的一个新政策。那么我就想，我上一次入境加拿大时候怎么没有办那个签证，我怎么就顺利入境了加拿大呢？后来才搞明白，上一次呢我是从西雅图入境的。西雅图机场啊它有这么一个机器，这个机器类似于像我们那个 ATM 机一样的，可以当场在这个机器上去操作，也就是把你的护照啊，把你的绿卡啊，在它进行扫描了以后呢，它马上就立即给你批准，打印出呢一张呢这个伊塔的呢这个批准信。那么持有这个批准信，有航空公司呢就必然是会给你办理登机手续，所以呢我上一次呢就顺利入关了。那么这一次洛杉矶呢，洛杉矶它没有这么一个机器设备，没有这个机器设备呢应当怎么做呢？就需要登录加拿大移民局的这个网站，在这个网站上去进行申请。那么申请以后他呢会给你批准，他假如说批准呢快的话呢一个小时就会批你，慢的时候呢他要求呢你要等待72小时。所以当时我就办不了登机牌，我就走不了啊，顿时就傻了眼了哇、因为是我太太把我送到机场的，我太太还在回家的路上，手机弄呢又很不利索，我是希望通过电脑来登录加拿大的这个网站呢还要上传很多个人的资料。这时候呢我就打电话给我太太，结果我太太呢她呢告诉我她还在路上。我没想到太太呢她就随即打电话回家呢跟我们家儿子女儿说了，让儿子女儿马上来帮我去处理这个网上申请的事情。所以说昨天是儿子女儿帮忙，帮我就顺利的申请了加拿大的这个伊塔的签证。那么这个签证呢在他们申请上去以后，等他批准下来以后呢，我原来预定的航班已经飞走了，所以就走不了。走不了了以后呢，还好美国航空公司呢就帮我做了改签，而且是免费的。那么免费改签他告诉我呢，当天还有一班是比较晚了，也就坐那一班飞机我再到达加拿大的时候已经是晚上11、12点了。那么没办法，只有这一班，所以就蹭了这一班，因此就在机场整整地坐了一天。所以到达加拿大的时候，朋友们来接我的时候已经晚上很晚很晚。那么这个呢就是一个教训，也如果要入境其他国家一定要弄清楚其他国家签证的规定，要首先到网站上去查，把功课要做足。我呢是因为自己太匆忙，所以也没有认真做功课，你看在机场白白耽误了一天。那还好有惊无险了，朋友们白天没接到我，不管怎么样晚上接到我了，所以说这样呢就顺利地到达了温哥华。到达温哥华碰到了一平和我在加拿大里面其他的朋友，那么今天呢和一平呢已经讨论了很多有关呢我们全民共振的事情。那么今天节目呢是利用这个空隙给大家呢谈一下华为这两件事情呢它的新的发酵。大家在网上呢已经看到了，任正非呢也发表了呢很多他的豪言壮语，说是呢美国呢不会让华为死，因为呢我们华为很强大。大家看到任总的这个讲话以后就知道呢他呢已经完全呢叫做底气全无，叫外强中干。因为华为呢如果说他不是依赖的美国盗窃美国偷窃美国那么多年的科技技术，不是因为他们华为帮助中共为虎作伥，是不会受到美国的打击的。美国打击华为绝不简简单单是因为针对华为这个企业，而是瞄准中共。大家一定要看清楚川普的这一盘大棋，川普对中共是有一步一步一个步骤的。在川普去年发起对中国贸易战的时候，首先是采取了加税的方式，而这个加税呢，川普呢是希望给予中国警告，让中国在受到加税惩罚以后呢，他愿意呢跟美国好好谈。那么美国希望通过贸易谈判能够解决中美之间呢这个贸易不公平的问题，同时呢也希望中国呢能够改变现在的贸易策略，尤其美国呢要求中国呢进行制度性改革。那么这个所谓制度性改革，我想我在多次节目里面都谈过，就要求中国要不能够再盗窃美国的知识产权，不能强制国外的技术呢强制转让，同时你要开放自己的服务市场，尤其呢要开放的互联网市场。美国呢在对中国制度性要求改革呢谈了很多，那么中美谈判大家也看到谈了11轮，
美国是希望这个谈判最终能够达成成果之后，中国呢能按照谈判的内容呢能逐步兑现。但是大家看到了，临门一脚，在已经谈到第十轮的时候，眼看要谈成的时候，中共反悔了。那么中共反悔以后，川普毫不犹豫对中共加征了2000亿美元产品的25%的关税。这个关税加上以后，中共呢，在这个关税加上以后，中共对谈判对他们反悔呢，他们不但没有任何悔改，他们反而呢认为美国是在吹毛求疵。包括中国的人民日报都发出过什么文章，说我们从来没有过强制技术转让。那实际上中共要求强制技术转让的证据在网上太多了，所以细心的网友早就把中共强制要求技术转让的在网上的各种证据都已经拿了出来。所以中共他直接是黔驴技穷的。那么不谈对不起，川普就肯定是打。除了加征关税之外，川普的新的组合拳就是对华为进行了制裁。对华为的制裁，一开始很多人看不懂，认为华为你不就是我不卖美国货吗？不卖美国货我们可以造国货吗？你国货造得出来吗？你华为难道仅仅是用美国的几十个企业对你的直接供货吗？美国对华为的制裁绝不仅仅是华为在美国采购的那30几家企业不再拿货了，最重要的是什么？是所有华为依赖的日本的、韩国的、台湾的其他企业，他们的企业向华为供货的产品里面都含有美国的配件。那么也就是说，谁敢卖给华为，毫无疑问他们这个出售方他们要承担美国的制裁。哪个敢？没人敢。尤其谷歌公司已经宣布直接断绝了华为他再使用安卓系统。你不要小小看一个安卓系统啊，没有人能超越这个安卓系统啊。很多公司，包括微软公司、英特尔公司，包括苹果公司，包括韩国三星公司，都研究过他们要制造一个手机的系统来替代安卓，但是没有一家成功。难道说你华为就成功了吗？你华为根本没有能力。现在的手机里面的操作系统除了安卓就是苹果，所以华为你离开了安卓，华为的那个手机就是一个废铁怪。因此由于美国政府已经做出了新的部署以后，美国的重要企业，华为所依赖的那些芯片和那些高科技企业，包括英特尔公司、包括高通公司、包括谷歌公司的安卓软件，华为都不能够再使用。这仅仅是华为被受到打击的第一步。第二步就是什么？就所有的日韩台企都不可以再给华为继续供货。那么这些都不能供货以后，华为它的手机就更没办法卖了。尤其华为的手机，它有30%到40%是海外市场，就不光在中国大陆销售。它在中国大陆销售呢，因为中国大陆有防火墙，很多中国大陆的听众他不可以使用优图，不可以使用谷歌公司的软件，不可以使用谷歌公司的谷歌地图，它无所谓。但是华为向全球海外国家里面的这个30%到40%的市场，所有的国外手机客户，他购买了华为手机，他是一定要使用谷歌的产品的，就包括谷歌的优图，包括谷歌的 Map， 就是谷歌的地图。如果没有这些，海外的客户买了华为手机，这部手机很多功能不能用，你觉得他会继续去使用华为手机吗？所以说美国公司对华为的限制，就导致华为手机在海外的市场是全军覆没。那么在大陆的市场，华为能够支撑得下去吗？华为不仅仅是个手机啊，手机只是华为其中的一个产品啊。华为有很多服务器，华为尤其它 5G 通信战略，它布局的所有的大型的软硬件都依赖于美国啊。当美国对它打击的时候，华为是没办法生存的。所以说华为它这一次受到美国对它的打击，华为是根本就没有回旋之地的。因此华为就等待着死亡。很多人认为华为不会死，我告诉你，华为死和当年中兴受到美国芯片打击时候它死亡的结果是一样的，华为会死得很快。而且华为你指望像上次一样，由习近平跟川普总统谈了以后，最终川普放了中兴一马，对中兴刻意重罚，并且向中兴配备了一个管理员之后，那么最终让中兴可以起死回生，那么华为今天是没有这个待遇的。华为这次受到打击是美国很明确的，因为美国打击华为绝不是像中共讲的是对海外的某一个企业打击，上是对中共的打击。美国这是一个组合拳，他对中共首先是贸易谈判，其次是对华为的打击，然后美国还有好多牌在等待着中共。哪些牌？明确我告诉你啊，如果制裁中共，首先中国有大量的贪官，他们的儿女、他们的财产都留在美国。美国如果跟你中共翻脸，完全可以把贪官把他送回去，把贪官子女和贪官的这个财产完全冻结，美国是绝对做得到的。加拿大特鲁多不敢做，但是美国川普一定敢做，所以这是美国的牌。第二张牌等待着中共，就是美国可以完全破除中国的防火墙。中共他觉得他把防火墙架得高高的，那么中国的网民就没办法翻墙了。那是因为美国没有破你，
美国如果把你这个防火墙破掉是非常容易的。美国特斯拉公司的总裁叫马斯克，马斯克已经发布了几千几万个卫星，将要把地球整个轨道、地球外面一圈全部布上它的网络卫星。这个网络卫星是无缝覆盖地球上的每一个角落，也就是全部可以使用到信号、使用到 WiFi。因此来讲，中国大陆100%是可以被马斯克的卫星所覆盖住的。那么中国大陆他是希望什么？跟马斯克达成协议，让马斯克在中国大陆的这个上面建一个局域网，建一个防火墙，让马斯克的卫星不能够伸进来。那问题是马斯克他敢不敢违反美国的禁令？如果美国要求破除中国的防火网，你看马斯克是听美国的还是听你中国的？很多人认为马斯克跟中国有生意啊，他特斯拉在中国投资了20多亿啊。你觉得马斯克是在中国投资的20多亿重要，还是接受美国政府对他的惩罚重要？如果美国政府真要破掉中国的防火墙，中国那个防火墙在一夜之间就可以坍塌。防火墙坍塌了，你觉得共产党还能生存吗？所以说美国修理中共的办法多得很。更何况所有跟中共做生意的人，如果你真的惹毛了美国，美国可以在全球的金融系统，也就是银行系统，只要用美元结算的都可以跟中国所持的银行跟你断绝往来。如果是美元对中国打击，全球的持美元的银行跟中国都没有生意往来的时候，你觉得中共能活下去吗？所以说你一定要看到这个严峻的局面。目前情况下，中共可以讲内部是吵翻天，中共高层之间大家是完全是态度不一的，相当一部分太子党，尤其是邓小平家的子女，也就那一批拥护邓小平政策的这些人，他们是希望跟美国搞好关系，不希望跟美国打贸易战的，因为这些人都是中共政策的既得利益者，他们在中共搞改革开放这么几十年已经赚了个盆满钵满，不在维护的中美关系良好的关系情况下，他们可以通过跟美国的贸易以及美国对他们大开绿灯，他们可以把自己的儿女把他送到美国去，他们可以把自己的小三送到美国去，可以把自己的存款送到美国去，因此他们借助着美国跟中国的中美良好的贸易关系，他们早就大发其财。今天美国一旦打击中共，他们所有挣钱的渠道就被断掉了，所以他们对习近平现在败光了所有前任几任领导人跟美国处的良好关系的这个状态，他们十分不满。因此太子党里面有相当一部分反对习近平。那么习近平在党内的反对力量，也就是习近平执政以来，他利用反腐，他打击了中共党内的很多要搬开他政治上的对手，他踢走了很多他政治上的绊脚石。而所有被他打击的人都是连带一大片的，很多人虽然被中共的打击今天还没有倒下，但是他根本没把握明天会不会倒下。所以你看到中共连续有高官向什么中纪委去投案自首，都是他们担心下面一步就会清算到他们。因此原来云南省委书记叫秦光荣，后来有一个原来证监会的主席叫刘士余，分别都向中纪委、国家监察委去投案自首。他们投什么案？上他们投案的这个前提都是什么？都是跟中共有某些勾兑，都是有某些权力人物和他们之间有一种默契，也就是他们的投案都把案子查到他们这一步就为止，后面所连带的人物就能够隐藏到后面。而这些人都跟习近平现在做的猝死的搏斗，所以习近平要趟过这一关是很难的。我曾经就说过，砸锅最大的这个人就是锅，砸共最大的人就是习，也就是共产党里面要让共产党亡的人，最大的人是习。因为习近平所执行的所有路线最终都是葬送中共的。习近平他自以为他是什么世界明君，他以为他到全球撒币，他可以通过他的金钱去收买拉拢那些中小国家，但这些国家是只要钱不会维护你的利益。尤其在美国的打击面前，谁跟你一起去抗衡美国啊？连俄罗斯都不愿意跟你中共去抗衡美国，谁跟你抗衡美国？而习近平在国际上是孤家寡人，在国内靠他的强权用反腐的方式打掉他政治上的对手，但是他实际上在中国他没有那么多的政治基础。尤其美国打击之后，中国的经济是全面滑坡的，大量的外企从中国已经纷纷撤出，很快形成的中国大量的失业潮，中国的通货膨胀，中国的金融风暴，加上大量的人员下岗以后，由于没有工作、没有资金、没有办法共产的按揭以后，造反的这个浪潮会一波接着一波。就是为什么我和李一平在去年就开始发起全民共振，因为我们在发起全民共振以后，我们就深刻地认识到中国一定会迎来一个大规模的街头运动，而这个街头运动它是有一个酝酿的过程的，是需要全国的那些维权的民众，他们在不断的上街的过程中酝酿着全民上街、酝酿着全民抗共的这个浪潮。
而这个浪潮总有一天会集体的让大家的民众都走上街头。只有所有民众走上街头的时候，这时候共产党才感到真正的害怕。同时民众在看到大家都敢走上街头的时候，自己也就敢上街。因为中国人就是从众的，大家都去，大家就觉得这个危险性很小。在危险性很小的时候，我们就都敢走上街头了。当我们都走上街头的时候，我们只有这么一个呼吁，也就是中共下台，结束你们一党专制的这个制度。因为大家都知道，只要接受中共一党专制的制度，所有的中国问题都解决了。中国对老百姓来讲，最最基本的问题是我们首先要解决全民医保的问题。中国是一个全球 GDP 第二的国家，为什么一个全球 GDP 第二的国家，国家经济已经那么富裕，习近平往欧美往非洲一送就几百几千个亿，为什么不能把这些钱拿出来来解决中国老百姓的医保呢？如果广大老百姓在新的民主制度下能够使他们医疗完全没有负担，每一个老百姓都可以在全民健保的情况下享受国家公费医疗，自己不要出钱就能看病的情况下，你说他会不拥护这个民主制度吗？第二个，民主制度一定是给老百姓能带来全体的百姓的民众的子女他们的教育免费，也就是所有老百姓他们的子女在基础教育阶段，也就是小学中学高中阶段，肯定应该做到全部免费。大学阶段能够做到尽量多的用奖学金带学金的方法，让学生们减轻他们的教育负担。我相信中国一个 GDP 第二的国家一定能做到这个教育上能够做到完全免费，这是教育保障。第三个就是住房保障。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在中国有大量的贫困人口，这些贫困人口当他们没有能力供按揭、没有能力买房的时候，国家应该提供他们一个廉租房。这种廉租房是他们自己只要每个月交几十块钱，最多交100块人民币，就应该能让他们一个月付掉这个房租，因为大量的房租有国家贴补。这就像香港人的这种公租房、廉租房一样，中国作为一个全球 GDP 第二的国家，一定做得到这一点。这是民主制度所达到的目标，就是在全国发起大规模风潮云涌的群众运动之后，如果说共产党被铲除，我相信未来的民主制度一定是最起码解决国计民生这三大问题。只有解决这三大问题的政治组织才能得到人民的拥护，才可能在人民的选举中获得人民，获得人民的信任，获得人民的授权，能够把国家走向民主制度。这是我对未来的一个充满期待。这个未来是不是会很快到来？我告诉大家，一定会很快到来。因为这次对华为的打击，你就可以看到华为已经完全撑不下去了。华为撑不下去，不是华为这个企业撑不下去，是共产党撑不下去了。因为共产党过去是靠华为渗透全球的，当他渗透到全球，所有的爪牙被美国斩断之后，而中共他又不愿意接受美国制度性改革的所有条款的情况下，中共他采取的方法就是什么？毛泽东思想来武装吧，就是每天放英雄儿女上甘岭，放七夕哇。习近平现在采取就是红卫兵的方法嘛，又开始提什么阶级斗争论嘛，又开始在中国要搞阶级划分嘛，看哪些阶级是支持美帝的嘛。他们要打败美帝，他们用什么打败？他们就是每天唱歌哇，美帝一天不倒，我们一天就雄赳赳气昂啊。问题是美国人不是被你唱歌唱倒的，美国是需要你拿出真金白银跟美国干的。如果你没有这个实力，如果你打不过美国，那么美国就会修理你。而且美国有一张重要的牌，就是台湾。美国一旦支持台湾独立，或者一旦美国默许台湾独立，台湾宣布独立的时候，你习近平打不打？你习近平不打，那变成了你国家的这一个省的独立，你都不打的话，那别的省也可以宣布独立哇，新疆也可以独立哇，西藏也可以独立哇，香港也可以独立哇，上海、福建、广东都可以独立哇。所以习近平他不敢做事，台湾宣布独立以后还不打，但是一打美军就介入。你觉得共军打得过美军吗？如果美军介入，那不简简单单是保护的台海，跟国军一起抗击共军，而是什么？而是直接反攻大陆，直接打进大陆。你觉得美军打入大陆，共产党这个政权还会存在吗？美军如果在大陆要扶持一个民主政权，一定就像当年麦克阿瑟到日本的时候扶持的一个民主制度。当年麦克阿瑟到日本的时候，日本有很多人也不愿意走民主的，麦克阿瑟就告诉你必须去投票，必须建立一个民主制度，你愿意就愿意，你不愿意就愿意。按照麦克阿瑟讲，是把日本人民用鞭子抽进民主，也有反对的，反对的麦克阿瑟就是枪毙啊。那么在麦克阿瑟镇压了几个反对在日本推行民主制度的人之后，日本人就按照麦克阿瑟给他们规划的这个民主制度的蓝图，日本人就走进去了。二战之后，日本已经打空了，要男人没男人，要钱没钱，这个国家要资源没资源，什么都没有，就是一批老弱病残的妇女啊。但是麦克阿瑟由于给日本一个先进的民主制度，使得日本这个国家在二战之后仅仅30年就成为世界 GDP 第二，就成为亚洲最强大的经济强国，就成为仅次于美国在全球的 GDP 第二的国家。所以日本的发展的道路
是中国完全可以借鉴的。因此，如果说台湾独立，如果中共对台湾武统、对台湾开战，那么美军一定跟中共决一死战。决一死战的结果就是共军必败。我曾经在节目里面讲过，根本不需要美军派一兵一卒进入中国大陆，只要美军空投武器，把这些武器投入到中国大陆以后，中国的民众捡到武器以后就自动武装。因为共产党现在能够屠戮人民，就是因为他们手上有枪，老百姓在枪口之下没有办法。如果说老百姓有枪跟你一对一干，你看中共一天就被人民群众消灭在人民群众的汪洋大海之中。所以说这一天是不会太远到来的。我希望所有的人都能够明确地认识到，中共的日子已经没有几天。那么我们就要做好这个准备。无论是国内的所有各个的民众的团体，你们在自己发挥你们自己力量来联络你们的这些民主团队的时候，你们要保存你们的有生力量。一旦中国形势发生大变，你们要及时的能够跟进，能够走上街头，能够迅速地在革命大变的时候能够占领当地政权，能够控制当地的主要的政府机构，同时呼应整个民主大潮。而军队到那个时候一定是走国家化的道路，因为军队只有国家化，整个这个社会才能够保持军队的中立。军队只忠于国家，不忠于任何一个政党，不忠于任何一个政权，它只是保护人民，保护国家。只要军队能够严守这个立场的时候，相信中共死得很快。而这一天在我们所有人的努力之中，并且我认为在不久的将来一定会到达。只要大家坚定信念，只要大家跟随到美国打击华为、打击中共这个脚步，我相信波澜壮阔的那一天的发生就在我们这一代人手中实现。今天的节目跟大家做到这里，谢谢大家。